这里小区的绿地面积多大？那边小区嘅绿地面积几大啊？那边小区嘅绿地面积几大啊？占建筑面积百分之多少？占建筑面积百分之几？占建筑面积百分之几？有什么公共设施？ 有咩公共设施？有咩公共设施？比如小区健身房、儿童乐园、图书馆等等有有，有吗？比如小区健身房、儿童乐园、图书馆等等嗰啲有冇？比如小区健身房、儿童乐园、图书馆等等嗰啲有冇？ 小区出行方便吗？小区出行方唔方便啊？小区出行方唔方便啊？比如我要到市中心，有什么车可以坐？比如我要去市中心，有咩车可以坐啊？比如我要去市中心，有咩车可以坐啊？ 呢度换地铁同轻轨方唔方,方便啊？呢度换地铁同轻轨方唔方便啊？我如果要上高架，哪个路口离这里最近？我如果要上高架，边个路口嚟呢度最近啊？我如果要上高架，边个路口嚟呢度最近啊？<noise> 呢周围有冇菜市场跟大型超市？呢度周围有冇菜市场同大型超市？呢度周围有冇菜市场同大型超市？买生活用品方便吗？买生活用品方唔方便啊？买生活用品方唔方便啊？ 朝南的窗户前面还会建高楼，会挡住阳光和视线吗？向南嘅窗口前面仲会起高楼，会唔会挡住阳光同视线啊？向南嘅窗口前面仲会起高楼，会唔会挡住阳光同视线啊？周围环境怎么样？安静吗？晚上会不会吵？ 周围环境点安静吗？夜晚嘈唔嘈？周围环境点安静吗？夜晚嘈唔嘈？小区安全吗？夜里有照明设施吗？小区安唔安全啊？晚黑有冇照明设施啊？小区安唔安全啊？晚黑有冇照明设施啊？ 我想向你们租房子住。我想向你哋租屋住。我想向你哋租屋住。租的房子要离我工作的地方近一点。租嘅屋要离我做嘢嘅地方近一啲。租嘅屋要离我做嘢嘅地方近一啲。我要一室一厅，大概三四十平米左右。 我要一房一厅嘅屋，大概三四十平方左右。我要一房一厅嘅屋，大概三四十平方左右。你们那间房子朝向好不好？你哋嗰间屋朝向好唔好啊？你哋嗰间屋朝向好唔好啊？最好要高层的三四楼。 最好要高层嘅三四楼。最好要高层嘅三四楼有有有有。有没有装修过？有冇装修过？有冇装修过？有没有煤气、热水器、洗衣机和空调？有冇煤气、热水器、洗衣机同冷气啊？有冇煤气？ 热水器、洗衣机同冷气啊！租金多少啊？租金几多啊？租金几多啊？怎么交水,交水费、电费和煤气费？点交水费、电费同煤气费？点交水费、电费同煤气费？ 我快要搬家啦！我就快要搬屋啦！我就快要搬屋啦！我买了将军澳附近的高层。我买咗将军澳附近嘅高层。我买咗将军澳附近嘅高层。你的新家地段真好。你嘅新屋地段真系好。 你嘅新屋地段真系好。我住十五楼，卧室和客厅都朝南。我住十五楼，间房同客厅都向南。我住十五楼，间房同客厅都向南。你的房子得房率高不高？面积大不大？你间屋实用率高唔高？面积大唔大啊？ 你间屋实用率高唔高？面积大唔大啊？三室两厅两卫，建筑面积是一百三十六平米。三房两厅两卫，建筑面积系一百三十六平方。三房两厅两卫，建筑面积系一百三十六平方。 太棒了，是毛坯房还是精装房？真系好，系毛坯房定系精装房啊？真系好，系毛坯房定系精装房啊？毛坯房现在正在请人装修。毛坯房依家正喺度揾紧人装修。毛坯房依家正喺度揾紧人装修。 那里的物业管理好不好？管理费贵吗？嗰边嘅物业管理好唔好？管理费贵唔贵？嗰边嘅物业管理好唔好？管理费贵唔贵？一般,中等,一般中等。一般中等。一般中等。你购房款都付了吗？ 你买楼嘅钱都畀晒啦！你买楼嘅钱都俾晒啦。我只付了首付，余下是按揭付的。我只系畀咗首期，剩低系做按揭嘅。我只系俾咗首期，剩低系做按揭嘅。小姐，今晚有没有房间？小姐。 今晚有冇房啊，小姐？今晚有冇房啊？有的，先生您几位？有，先生你几位？有，先生你几位？两位，我们住标准房，多少钱一个晚上？两位，我哋住标准房几钱一晚？ 两位，我哋住标准房几钱一晚？这里是五星级酒店，一千五百元一晚。呢度系五星级酒店，一千五百蚊一晚。呢度系五星级酒店，一千五百蚊一晚。我们要住三晚。我哋要住三晚。 我哋要住三晚，给你三楼三零五房可以吗？三楼三零五房可以吗？三楼三零五房可以吗？顺便问一下，餐厅几点开始营业？顺便问一下，餐厅几点开始营业？顺便问一下，餐厅几点开始营业？ 先生，请出示护照或者身份证，让我登记一下。先生唔该出示护照或者身份证，等我登记一下。先生唔该出示护照或者身份证，等我登记一下。晚上好，先生，欢迎光临本酒店。晚上好，先生，欢迎光临我哋酒店。 晚上好，先生，欢迎光临我哋酒店。请问有单人房吗？请问有冇单人房？请问有冇单人房？有，你可以住顶楼嘅房,房间。有，你可以住顶楼嘅房间。有，你可以住顶楼嘅房间。 房间有空调和电视吗？房间房有冇冷气同电视啊？间房有冇冷气同电视啊？你好，我预定了一间双人房。你好，我预订咗一间双人房。你好，我预订咗一间双人房。请问您贵姓？请问你贵姓？ 请问你贵姓？我姓李，这是我的身份证。我姓李，呢、这个系我嘅身份证。我姓李，呢个系我嘅身份证。哦，李先生，你的房间已经准备好了。哦，oh, 李先生，你嘅房间已经准备好了。哦、oh,，李先生。 你嘅房间已经准备好啦。这是你的房卡。呢张系你嘅房卡。呢张系你嘅房卡。很好，谢谢你。好好，多谢你。好好，多谢你。我们的服务员会帮您把行李拿上楼。 我哋嘅服务员会帮你将行李攞上楼。我哋嘅服务员会帮你将行李攞上楼对对。对不起，今天我们已经客满了。对唔住，今日我哋已经客满啦。对唔住，今日我哋已经客满啦。我能先去看一下房间吗？ 我可唔可以睇下间房先啊？我可唔可以睇下间房先啊？这房间还算不错，看上去很舒服。呢间房都算唔错，睇上去好舒服。呢间房都算唔错，睇上去好舒服。单人房有三百元或者四百五十元一天的。 单人房有三百蚊或者四百五十蚊一日嘅。单人房有三百蚊或者四百五十蚊一日嘅。这是您的账单，一共九百六十元。呢张系你嘅账单，一共九百六十蚊。呢张系你嘅账单，一共九百六十蚊。 欢迎您下次再入住本酒店。欢迎你下次再入住我哋酒店。欢迎你下次再入住我哋酒店。欢迎订阅、点赞、评论、分享金鸡语言频道。我们下一期再见。欢迎订阅、点赞、评论、分享金鸡语言频道。我哋下一期再见。